你敢相信吗？眼前这个黑乎乎的东西居然是一张地毯，而且我不说，你绝对想不到它是什么颜色的。阿三哥是镇上有名的地毯清洗师，据阿三哥自己说，他洗过的地毯连起来可以绕地球3圈。可是即使是像阿三哥这样见多识广的行家，也从来没见过像今天这么脏的地毯。可以看见，高压水枪上去打了个样，阿三哥就需要打扫一遍战场，这也让阿三哥很头疼。似乎今天的这块地毯又要赔钱了，可是没办法，拿人钱财替人消灾，即使是搁在地毯上，阿三哥也只能硬着头皮将它洗干净。接着，阿三哥在地毯上喷了一些洗涤剂，然后推出了他祖传的地毯清洗机。这个地毯清洗机最少给阿三哥在当地赚了3套大别野。只见阿三哥推着他的地毯清洗机在地毯上左手画着龙，右手画彩虹，已经能看出这似乎真的是一块地毯。当阿三哥再一次将精华液推进下水道的时候，刚才打样的高压水枪又出场了。这一次似乎不同于上次，确确实实给地毯带来了不一样的冲击。高压水枪退场之后，阿三哥再一次将喷壶提了出来。不同于上一次的是，这次在上面又撒上了一杯黄色不明液体，据说对顽固地毯有奇效。一生要强的阿三哥也是用手动刷子开始了高强度清洗。竖着刷完，横向也要来一遍，不愧是阿三哥，做事永远是那么认真负责，一丝不苟。然后阿三哥将地毯拉到一边，将地上的巧克力液铲到下水道，用高压水枪把地板冲干净，就要开始清理地毯的背面了。还是相同的配方，相同的味道。先是高压水枪打样，接着喷上清洗剂，地毯清洗机在地毯上面灵活的走位，所到之处寸草不生。可以看到，阿三哥在地毯背面的一顿作业之后，居然洗掉了这么多正面的污渍，这让我们不得不佩服阿三哥对于地毯的清洗确实名不虚传。果然，经过这次的处理，刮出来的水属实干净了许多，并且地毯上的纹路似乎也能够看清了。但是这远远无法达到阿三哥的满意，他又在地毯上撒上清洗剂，准备用地毯清洗机做最后一遍的处理。相信以阿三哥的经验，这遍过去应该就可以把地毯洗干净了。最后，阿三哥用刮板将水刮干净，可以看到刮出来的水已经清澈了，地毯的图案也清晰地呈现在我们眼前。实在想不到这是开始的那块黑乎乎洗出来的地毯。记得点赞关注，我们下期见。